大家好啊，今天来聊一聊这个足球分析工具的一个实战的一个数据啊，它为什么会这样子的一个走势，是什么原因它会有打进了第一个进球？我们来看看这个数据啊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这一场啊，塞勒维亚纳啊，塞戈维亚啊，这个翻译有点不太一样啊，因为我们这边是一个从欧洲那边来的一个数据机构来的数据，它那个时效性的话，延迟可能就是1秒左右啊。但是这边我们看这个数据，现在是呃第二分钟它有一次的一个掉水，在21分钟的时候它也掉水，然后在45分钟之前，它有4次的一个掉水，它有4次的一个掉水。30分钟的时候他还在掉水，然后，他在32分钟的时候打进了第一个球，所以说是一个什么原理呢？就是说，机构它很明确的已经从盘口的一个变化，已经告诉了，已经明确的表示了它一个赛事的一个进展，接下来会怎么的一个走势，会变成什么样子。所以说，我们可以通过盘口的一些变化，预测到接下来他是否能进球。呃，其实也比较简单啊，这是一个呃盘口的一个监控的一个变化。然后我们下方的话也有傻瓜化的一个操作，它可以根据大数据 AI 的一个算法的一个提醒高概率破蛋的赛事，提醒到下方有声音的一个提醒，也会有一个手机同步的一个提醒。呃，整个的一个准确率的话是达到了80%以上啊。好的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联系我，谢谢大家。